中医毕业的江福宝穿越成史上最穷村庄的3岁女童，幸运女神也是非常眷顾江福宝，自动捕获空间也一同带了过来。娘，福宝没嘎，他醒了。阿奶的福宝啊，你终于醒了，你定是舍不得阿奶，所以回来了是不是？阿奶不哭。福宝，你吓坏娘了，你要是出事，娘也活不下去了。原主的母亲也是在这一刻哭得稀里哗啦。乖孙女，你告诉爷爷，你是怎么落水的？好端端的去河边作甚？江守家虽然伤心，但他更加想知道孙女为什么去河边会掉进河里。见爷爷询问，江福宝立即在脑子里寻起记忆来。三妞姐姐带我去河边，她说河里有漂亮石头，可我刚蹲下来就被推下河里了。福宝没有一丝疑问，将事情缘由全部告诉给爷爷江守家。今天是春耕的日子，一大早，江家人就去地里翻松土地了。小一些的孩子们在村里玩耍，或者上山挖芽菜。原主年纪小，没人跟他玩。族常家排行第3的孙女江三妞忽然过来找原主，她抚骗原主河里有漂亮石头，然而原主刚蹲下，就被人推下河里了。真是遭天谴的小贱人啊！才7岁就会害人，要不是咱福宝命大，只怕真被他得逞了。不行，这口气我咽不下去。当家的，我们得去族长家讨个说法。是要讨个公道，不然我孙女岂不是白受罪了？天下间可没有这样的道理，大家都给我抄家伙，去族长家走一趟，同吉同享。你们兄弟俩照顾好妹妹。随着江守家的话音落下，刚刚还在哭泣的江家人纷纷怒气冲冲地离开了房间，屋里只剩下兄妹3人。妹妹，你饿吗？哥哥饿。好，哥哥去厨房给你弄些吃的来。没一会时间，原主大哥江同吉就端着热腾腾的粥回来。妹妹，快吃吧，早上有早上吃剩的糙米粥，哥哥给你倒了点热水，温了一下，你趁热吃吧。这哪是粥啊，分明是鸡饲料泡水。福宝看着像鸡饲料泡水的糙米粥毫无食欲，可福宝的2个哥哥看着糙米粥，馋得哈喇子都要流出来了。妹妹，快吃呀，吃完就不饿了。福宝看着这鸡饲料糙米粥，实在难以下咽。妹妹，怎么了？是不喜欢吗？我不饿，哥哥们吃吧。兄弟俩看着糙米粥，直接大口大口地吃起来，你一口我一口，吃得喷香。这狗日的陈秋菊竟敢护着那死丫头！要不是你们老娘我嗓门大，骂得她灰溜溜的躲进堂屋，族长那老不死的只会轻拿轻放。看赔的这篮子鸡蛋，足足30个，拿到镇上卖掉20个，剩下的留给咱福宝补身子。娘最是勇猛，儿媳佩服啊！这次不光得到30个鸡蛋当做赔偿，还有半两银子的医药费呢。方才江林谷喜欢喝酒，我一拳就给他打成了肿眼泡，这种货再不敢插手了，一家子黑心烂肺的东西。父女俩一个德行，你们兄弟几个以后给我保护好话，要是再有人敢欺负她，直接亮起拳头打回去。你们可就一个妹妹，不能让她再出事，听到没？天色也要黑了，老大家的、老二家的，你们2个去厨房准备晚饭。上午到现在，一家子都没吃喝呢，饿得慌。记得单单给福宝蒸1碗鸡蛋羹。剩下的人一窝蜂地来到了福宝的屋中。福宝啊，爹爹的乖父保佑，你要是出事，爹爹下半辈子可怎么过呀？屋子里江四营哭得稀里哗啦。福宝看着这个爹爹怎么那么爱哭，想想福宝一样。福宝穿越成史上最穷村庄的3岁女童身上，凭借身上的空间补给能力，带领家人吃香喝辣的。好了好了，别把女儿吓着了，她身上还没恢复好呢。娘喊吃饭了，你去堂屋吃饭吧，我喂福宝吃鸡蛋羹，别在这碍眼。知道了知道了，乖福宝，爹爹晚点过来看你。福宝吃鸡蛋羹了。哇，这也太香了，完全不是糙米粥相比的，简直一个天一个地。好吃吧？吃饱喝足后，江福宝拖着3岁萌娃的身陷入了沉睡。再次醒来时，天还没亮，江福宝里面从床上惊起，开始检查着身体，看看有没有项链戒指或者金手指什么的，结果只有一身带补丁的衣服，啥都没有，里里外外透露着穷酸劲。唉，我才3岁，无法赚钱，无法出远门，没有保命手段，更没有空间，难不成要过这种日子直到长大？天哪，老天爷你可不能害我呀，我都那么惨了，你好歹给我个金手指吧，就当心里求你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又穿回来了？不对，难道这是空间？江福宝大胆地猜想着。出空间？好家伙，真有空间啊！老天爷，您老真够意思。江福宝笑得嘴巴都要歪了。咦，这不是在穿越之前点的外卖吗？我都睡了一觉起来了，怎么还冒着热气？难不成空间还能保鲜？就在江福宝疑惑时，他发现桌子上多了一张纸条，拿起来一看，竟然是空间使用指南。
本空间里的所有物品停留在穿越前的那一刻，不会腐烂，更不会过期，并且有自动捕获功能。但是每天只有能捕获一次，捕获时间为早上6点。进空间时，外面世界的时间不流逝。本空间可存放活物，后期放置空间的物品不能捕获。写的还挺详细，去厨房看看有没有好吃的先。江福宝看着米缸，只见里面的糙米都要见底了，想起空间里堆放的各种杂粮，江福宝拿出较为相似的小米倒了进去。第一次掺粮不敢掺多，毕竟家中的粮食的数量乃心里有数。接着左看右看，发现除了2个罐子和装着8个鸡蛋的小盆子，什么都没有。江福宝无奈地回到房间里睡了起来。福宝醒了，过来，阿奶给你洗脸，一会该吃早饭了。话说真奇怪，明明昨晚米缸见底了，怎么今早起来又多了一些，糙米还变小了，泛着黄，吃起来黏黏糊糊的，不会坏了吧？听到阿奶的话，江福宝的身体变得有些僵硬。我只是一个孩子，阿奶怎么会质问我这些？被阿奶拿着麻布粗糙的洗完脸后，自己捧着碗勺吃着小米糙米混合粥，又硬又软的，不算好喝，但勉强能接受。吃完早饭后，阿奶带着福宝去了村口情报八卦站。来婶子，快来坐，你家福宝好点没？昨个真是吓坏我了。我刚下山就看见你家童金抱着浑身湿透的福宝跑回家，这是掉河里了。哎，你一提起这个，我就一肚子火。昨晚我们一大家子去族长家闹了许久呢，他家三妞竟然悄摸把我家福宝带去河边，把福宝推了下去。这臭丫头心思真是歹毒啊！幸好我家童金砍完柴刚好下山，救了福宝，不然我孙女可就被他害死了。听到阿奶的话，江福宝才明白奶为何要在大清早带他来村口了，原来是为宣传江三妞的丑恶行径。真的假的？三妞竟然这般恶毒，平日里她看到我还笑着喊声婶子呢，背地里竟敢害人性命，真是人不可貌相啊！才7岁就狠心成这样了，长大还得了，以后我的让我儿女离他远些。我昨晚也听到动静了，没敢问你。金兰啊，三妞当真做了这些事啊？我还能诓你不成？我什么人你不清楚？敢害我福宝，他也得掂量掂量自己能不能承受得起。这臭丫头被我骂了2句，就什么都招了。一开始那陈秋菊还不承认，老娘把她一顿臭骂，她屁都不敢放一个。最后赔了我家30个鸡蛋，外加半两银子，这事才算完。不然我就是告到官府，也要讨回公道。家里已揭不开锅了，鸡蛋和银子来的恰当好处。若不是担心逼太狠，怕被族长传小邪，他最少要讹上50两银子才肯妥协。族长家要面子，昨晚闹事的时候，他家是大门紧闭的，村中自然有很多人不知，所以他早早的来到这树下，给村里人好好传传闲话。他要让江三妞这死丫头在江家村臭名远扬。张金兰的嘴角挂着一丝得逞的笑容，她继续高声诉说着江三妞干的坏事。达到目的后，张金兰这才解了气。3个鹌鹑蛋能换8颗鸡蛋，而村民一天的工钱只能够买5颗鸡蛋。而福宝直接一口气拿出30颗鹌鹑蛋。嚯，这是什么蛋？麻麻赖赖的，我怎么从未见过？这是纯鸟蛋，贵得很，一个至少能卖到5文呢。富贵人家最爱吃这个。什么？5文一个？老天爷哟！这么点大的鸟蛋卖那么贵？福宝啊，快把鸟蛋给阿奶，可不敢摔坏了。明天让你大伯他们拿去镇上卖掉，能卖好些铜板回来呢。到时候让你大伯给你买个肉包子打打牙祭。足足30颗里，1颗卖5文，我滴个天爷，至少能卖150文啊！娘，咱家又多了一笔进项了。瞧瞧我孙女的运气，随便一捡就是100多文。我们天天的去山上，从未碰到过鸟蛋，偏偏让福宝捡到了。我的孙女就是小福星，上天送给咱们江家的福气。因为意外收获30个鸟蛋，江家第一次吃了3餐。从今天起，咱们家改为1天吃3餐。中午大和他们在镇上打散工回不来，咱们就简单吃点糙米粥配嫩芽菜汤就好了。地里没虫活，没必要吃的那么饱。知道了，娘。娘，我们挖了满满1背篓呢，等嫩芽菜汤煮好，我要吃1大碗。每人面前都摆了一碗绿油油的嫩芽菜汤。真是奇怪，我怎么感觉盐缸子里的盐多了一点？大嫂，你记错了吧？谁会给咱家盐缸子添盐？
这得多傻的败家子才能干出这缺脑筋的事来？定是你记错了，赶紧吃吧。吃完下午我们仨再去趟山上，看看能不能同福宝那般好运捡到鸟蛋。等今年秋收卖了粮，就给童金娶个媳妇回来。他已经15了，要是搁张家村，年尾孩子都该生出来了。穷人家哪有什么时不言寝不语的规矩？谁说不是呢？要怪就怪这2年的天气，总是不下雨，还天天躲日头晒着，把我们累坏了不说，水稻也种不了。糙米收成后，竟然只有5成产量。哪家过得不苦啊？又赶上征兵，粮食没了，银子也没了。去年征兵，每家竟然要出3名14岁以上的壮丁，不然每人就得2两罚银子。因此，江家交了整整6两银子，掏空了家底，让本就不富裕的家庭雪上加霜。行了，吃饭就吃饭，叹什么气？老婆子，明天开始，你带3个儿媳去山上多挖些嫩芽菜。开春了，野菜菌子都要往外冒了，多留一些。去年卖的菌子干虽然钱不多，可家里总归多了笔进项。至于地里的活计，我带着3个小子干就行。老头子，你说的对，日子再难也得过。今年的雨水能不能落下，我不知道。可有句老话讲得好，未雨绸缪，多攒点钱总没错。今年咱们多弄些菌子干拿去卖，就算收成差，也能勉强撑下去。万一像福宝一样捡些鸟蛋回来，今年也不怕吃不饱了。太阳落山之际，去镇上干散工的家人们回来了。夜幕降临，江家人早早的入睡了。江福宝巧摸的从床上跳了下来，来到厨房，把空间的15斤小米全部倒了进去，怕被阿奶抓到，一溜烟的闪回了房间。福宝，快来看，大伯给你带什么了？大伯，这是什么呀？你猜。他只有3个儿子，没有女儿，所以拿侄女当亲生女儿般对待。此时的他宛如慈父一样。包子。哟，咱家福宝这么聪明呢。来，香喷喷的大肉包子，大伯一路上都放在怀里给你暖着呢，还没凉，赶紧吃吧。大伯，爹爹，你们把鸟蛋卖了吗？卖了，托福宝的福，卖了足足180文呢。大伯用这个钱买了糙米和盐，还买了粗面。福宝不喜欢吃糙米，以后咱吃粗面，让你大伯娘给你做面条吃。什么？卖了这么多钱，还剩多少？娘，粮食涨价了，糙米现在卖10文1斗，我买了10斗。粗面单买给福宝吃的，1斗12文。家里的盐不是快没了吗？马上春种，不吃盐哪有力气干活？所以我还买了1斤盐，花了40文，加上给福宝买的肉包子5文，一共花了157文。我们5个今天扛粮袋子赚了40文，还有卖鸡蛋的40文，剩了103文。娘，你数数，10文1斗。天老爷啊，这粮食价格快赶上金子了。我记得年前才卖5文啊，这就翻了一番。还有粗面，不是卖6文吗？而且肉包子竟然也敢涨价，2文涨到5文，干脆去抢钱算了。哎，光粮食涨价，怎么工钱不涨，反而还跌？5个人才赚了40文，我以为最少能有60文呢，太少了。娘，没事，我跟大哥他们多扛些粮袋子就好，不愁吃不饱。快把糙米倒进缸里吧，儿子扛一路都累死了。从镇上走回来要1个半时辰，1斗糙米约等于12斤，10斗就是120斤。几人轮流着一步步扛。老大家的，快点烧壶水，别把几个孩子可坏哥。大河，把糙米倒进厨房米缸里，粗面就搁在灶台上吧。一会我给福宝揉个面条。老二家的，把盐磨细一些，放到盐罐子里。你这孩子，包子都要冷了，咋还不吃？娘，我想跟哥哥们一起吃。童金，你是大哥，把肉包子拿去跟弟弟妹妹们分了，1人1块。娘，你快瞧，新买的糙米里又有黄色小粒，这是个啥？没见过，可能是北边种的糙米吧，跟咱这不一样。管它是个啥，好吃就行。今早的糙米粥跟昨早上一样，黏糊糊的，还有一丝甜。孙平梅捧着碗，大口吸溜着糙米粥，吃的别提多爽。福宝起来了，快来洗漱吃早饭吧。娘亲，今早吃什么呀？我饿了。吃糙米粥，跟昨天一样。快来洗漱，娘给你烧好热水了。福宝吃完早饭，张金兰准备带着3个儿媳上山挖嫩芽菜了。小吉、小祥，你们3个堂哥跟爷爷去地里干活了。阿奶要交代你们俩一件事，照顾好福宝，你们就在院子里玩，不许出去，听到没？阿奶，我也想去。江福宝实在不想待在家里了，他走到张金兰身旁，抓住她的衣角，
显得有些可怜巴巴。福宝，别闹，山里哪是你能去的地方？再说了，娘跟你阿奶还有你2个伯娘要挖野菜，哪有空照顾你？听话，就在家里跟哥哥们玩。没等阿奶说话，娘亲反倒拒绝了。江福宝知道，他必须使出杀手锏。阿奶，好阿奶，福宝想去，世上最好的阿奶，带福宝去山上好不好？阿奶，求求你了。福宝想去就去吧，反正现在嫩芽菜不多，我带他在山里转转，全当完了。果然，古代最重孝道，只要阿奶发话，娘亲不答应都没用。孙女撒娇，阿奶根本承受不住。哎，娘，你总是惯着他，这样不好。有什么不好的？福宝才3岁，他愿意去就带他去呗，总管着孩子干啥？小吉、小祥，你们俩在家看好门，别乱跑啊！晌午前我们才回来。福宝穿越成古代最穷村庄的3岁女童身上。福宝不但拥有金手指，还自带无限物资空间的能力，并且能听取植物与动物的心声，带领家人挖遍山上真才异宝，从此发家致富。娘，那边有片嫩芽菜，就在那挖吧。你眼睛尖得很，春霞妹子，你们也一起吧。行。阿奶，我就在这玩，阿奶你也去挖吧。那你别乱跑，知道吗？好呀。他目送阿奶走过去，然后蹲在一棵大树的旁边，假装玩泥巴。见家人不再盯着他，江福宝松了口气，他才站起来，四处逛着。由于双眼四处查看，江福宝一个不注意，踩到一处凹坑。突然，他耳边冒出许多声音，十分嘈杂。隔壁的，你挡到本大树晒太阳了，赶紧挪开你的臭叶子！咦，是谁在我的鸟窝里下蛋，还下那么多，气死鸟了！奇怪的是，这些声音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少，在寂静的山里显得有些诡异。江福宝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他惊恐地寻找着声音的来源。臭人类，快走开！我要晒太阳。他的屁股好大，快挪开！好重呀，重死了，小草受不了了。啥？我屁股大？拜托，我才3岁哎！不对，刚刚说话的不是人。难道我能听到植物说话？江福宝脑洞大开，经历过穿越，就算有人跟他说这个世界有鬼，他也信啊。正是因为这次，他确定了内心的猜想，他多了一个金手指，能听到动物与植物的心声。老天待我不薄啊！有了空间和这个金手指，我相信自己一定能在这个世界大放异彩的。江福宝没浪费时间，他很快就反应过来，随着耳旁的声音，他朝着左边走去。刚刚他好像听见一道声音说那里有鸟蛋，他正愁着要不要把空间里的30颗鹌鹑蛋拿出来呢。可是同样的鸟蛋，有些过于巧合了。如果有鸟蛋，就不用拿鹌鹑蛋了，直接把鸟蛋带回去多好。坏鸟，乱下蛋，我给你全都推下去。靠近一处大树下，声音宛若在耳边。江福宝停了下来，他仰起头，只见树上有个鸟窝，一只黑乎乎的鸟正在鸟窝里往外推蛋。江福宝赶紧用手接住，总共8个蛋，全部被福宝牢牢接住。福宝这孩子跑哪去了？不远处，阿奶的呼喊声传来。江福宝兜着鸟蛋，赶紧原路返回。阿奶，我在这。你这孩子怎么不听话呢？让你别乱跑，你跑哪去了？阿奶，我又捡到鸟蛋了，你快看。被骂的江福宝没在意，他一直在尝试听家里人的心声，可惜什么都听不到。看来这个金手指对人类不管用，只能听到动物和植物的心声。啥？又捡到鸟蛋了？怎么孙女总是能捡到东西？运气这么好吗？听到鸟蛋，他的火气一下子就消失了。嚯，这又是啥蛋？怪大的，白乎乎的，还挺好看。不过就8个，也不知道能卖多少钱。张金兰接过鸟蛋，小心翼翼地捧着，害怕没拿稳。听到阿奶又要卖蛋，江福宝有些无语。他还想着让家里人吃点蛋，补充蛋白质呢。天天吃糙米粥和野菜，连点荤腥都见不到，一个个的都瘦成傻了。福宝咋这么能干呢？运气真好，总是捡鸟蛋。哟，这不是鸽子蛋吗？听说这种蛋极其的贵，一颗能换最少10颗鸡蛋。嫂子，你发财了？什么？能换10颗鸡蛋？那岂不是能卖到20文1颗？春霞妹子，你咋认识这什么鸽子蛋的？你没诓我吧？总共8颗蛋，如果真的能卖20文1颗，那就是160文，抵得上儿孙们扛4天粮袋了。
1颗鸟蛋能换4个大肉包子。就上月，我去镇上买粮，碰到一个卖鸟蛋的婆子，我见她拿5个鸟蛋换了人家50个鸡蛋，我好奇地问她，她说那是鸽子蛋，极其昂贵，我就记住了。我瞧你家福宝捡的鸟蛋白溜溜的，跟我那天看到的一模一样，应该就是鸽子蛋了。福宝啊，你可真是我们老姜家的福星哟！走走走，咱们快回去，有鸽子蛋，还挖什么野菜呀？张金兰见马春霞双眼灼热地盯着她竹篮里的鸽子蛋，她赶紧招呼儿媳们离开。福宝穿越成古代最穷村庄的3岁女童身上。福宝不但拥有金手指，还自带无限物资空间的能力，并且能听取植物与动物的心声，带领家人挖遍山上珍财异宝，从此发家致富。奶奶，我们也去捡鸽子蛋吧。捡个屁的捡，来来回回上山那么多趟，你什么时候捡到过？还真别说，这福宝的运气可真好，掉进河里刚巧被他大堂哥救了，在这附近赚优惠，又捡到鸽子蛋。我记得他刚出生的时候天上祥云朵朵，所以他阿奶才给他起名为福宝，不会真是神仙转世吧？阿奶，这个鸟蛋一定要卖吗？如果卖的话，能让爹爹他们买点肉回来吗？阿奶是个守财奴，虽然对他很好，可他知道阿奶是不会花卖蛋钱买肉的，只会把钱存起来。家里人都多久没吃肉了，他有心帮衬家里，自然得先改善家里伙食。福宝馋肉了，行，只要你想吃，明天让你大伯切点肉回来，阿奶给你做肉丝面。听到这话，江福宝知道这肉只怕又是他一人独享的了。不要，我不想自己吃。阿奶，你让大伯多买点，我们一起吃好不好？好，买。如果没有福宝，这鸟蛋咱家也捞不着，再贵阿奶也买。卖了鸟蛋，就让你大伯买上1斤肉，咱们回来炒着吃。娘啊，我们回来了。江大河带着弟弟和儿子们从镇上回来，人还没进门，他高昂的声音就传到家里了。此时的江福宝正坐在院子里的小板凳上发呆，听到大伯的声音，他的屁股瞬间从凳子上挪开，开心地向大伯和爹爹跑去。大伯，爹爹，我又捡到鸟蛋了。隔壁的小奶奶说这是鸽子蛋，一个能换好多鸡蛋呢。阿奶答应我了，说让你们把鸽子蛋拿到镇上卖掉，然后买肉回来吃。爹爹，我厉害不？哟，福宝这么厉害呢？鸟蛋在哪呀？爹爹瞧瞧。在厨房里呢。阿奶把鸽子蛋放到竹篮里啦，还垫了软软的稻草。爹爹，明天你和大伯记得买肉回来哦。阿奶说她要给我们做咸菜炒肉片吃。妹妹，你真厉害，咋又捡到鸟蛋了？你运气太好了。要不从明天开始，我带着妹妹去山上专门捡鸟蛋吧，肯定能卖不少钱，比扛粮食袋子赚得多。爹，明天我就不去镇上了呗。去，一边待着去。家里哪至于让福宝去赚钱？他才3岁。我看你小子就是想偷懒。童金，带你弟去把家里的柴火劈了，你看着他，不劈完不许吃饭。我说着玩而已吗？我扛1天粮袋子都累死了，哪还有力气去劈柴？今天也不知怎么了，来找散活的人比昨天多了不少，工钱也低了。啥？工钱低了？今天赚了多少？确实低了，我们5个只赚了30文，少了10文。哎，咋一下子少了这么多？那可是10文啊！2个大肉包子就这么没了，定是春耕这几日滴雨未下，让他们心里恐慌，以至于提前去镇上干散工，想着多赚些钱以防万一。看来不止我们一家这么想，娘早该猜到的。对了，你碰到村里人没？碰到了，有7、8家呢。咱们村是最穷的，吃不饱肚子的多了去了，可不就得想法子多赚些钱吗？大儿子的婚事，只怕要拖上1、2年了。肚子都吃不饱，哪还有多余的钱给儿子娶妻？江家人的情绪都不高，江福宝看在眼里，他思考一瞬，扬起笑脸，大声说道：大伯，阿奶，明天我还要上山，我要捡鸟蛋，我想让家里天天都能吃到肉。哎呦，奶的乖孙孙，阿奶知道咱福宝最孝顺，可你还是个孩子，哪能日日去山上？阿奶不要你捡鸟蛋，只要你平平安安长大就行了。阿奶，我要去。江福宝捏了捏肉拳头，他是不会放弃的，他可是坐拥空间和金手指的牛逼大王。如果我日日去山上，肯定知道哪里有好东西，并能改善江家的伙食，还能帮江家多赚些钱。就算找不到，空间还有自动补货的食物呢，寻个由头就能拿出来了。到时候钱多了，大堂哥就有钱娶媳妇了，房子也能拆掉盖成青砖大瓦房，
再也不用住这破屋子了。阿奶，求你了，福宝想去山上，想让你们天天吃肉。大伯、二伯、爹爹和堂哥们日日去镇上，肯定好累。福宝心疼，福宝不想让他们去。妹妹，哥哥不累，有你这句话，哥哥扛一辈子2代都愿意。乖福宝，大伯一定多赚些钱，让你日日吃肉，大伯一点都不累。乖女儿啊，爹爹何德何能有你这么懂事的女儿啊？你放心，爹爹就是拼了这条老命，也要赚钱给咱福宝买肉吃。老婆子，就让福宝去吧，反正家里也没什么活计，你就当带着福宝在山上玩了，只要不进深山，无碍的。作为一家之主的江守家发话，这事就等于定下了。夜幕降临，江福宝坐在床上思想片刻后，空间线进空间把自己的臀肉拿出来，准备来一个狸猫换太子。福宝这孩子太乖太懂事了，别家孩子跟他一般大的时候，日日追鸡斗狗玩得多开心啊！可咱福宝呢，才3岁就操心家里生计了。我只期盼他开开心心的长大，要是过早操心，一辈子都享不了什么福。难不成指望他以后嫁人，婆家待他如亲生？张金兰心里门清，只怕孙女的幸福日子只存在于成亲前，就算在好的人家，也不可能待儿媳妇跟亲女儿一般。就怕和女儿三和一样，千挑万选，让女儿嫁到孙家村一个老实本分的汉子家，谁知生完第1胎，看是个女儿，就变了一副模样。就算带着儿子们去了一趟又一趟，打了无数架，也无法改变女儿婆家对她的态度。他有劝过女儿和离，大不了再找一个。这世道和离的人虽不多，却也常见，可女儿死都不肯。张金兰劝不通，只能由着她去了。行了，想那么远干什么？福宝才3岁。奶，帮妹妹招个赘婿就是了，这样就没人敢欺负她了。突然，江童木的一句话让江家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一齐地看着他，搞得江童木心里直发毛，以为他说错了话。你这孩子，大人的事你插什么嘴？媳妇，饭做好没？我饿了。夜幕降临，吃过饭的江家人早早的睡了。福宝想起明天家里要买猪肉，最多1斤，肥油还要拿来熬猪油，家里16口人，哪里够吃？福宝想起空间里囤了好多猪肉。空间线，江福宝拿了一块将近2斤的肉，准备明天来个狸猫换太子。江福宝从不赖床，可能跟经历有关。在孤儿院时，只要清晨的铃声响起，他必须尽快穿好衣服、洗脸、刷牙，否则早饭就会被孤儿院的孩子们抢光，到时候只能饿着肚子，等到中午才有饭吃。不到1刻钟，江福宝就已经捧着小碗，坐在院子里吃早饭了。阿奶，什么时候上山呀？等福宝吃完，咱就去。孙子说的对，大不了以后多赚点钱，给福宝招个赘婿。娘，咱们昨天挖嫩芽菜的地方已经被薅秃了。哎，继续往前走吧。江福宝默默聆听着周遭的声音，听了半天也没听到有用的信息。娘，再找不到嫩芽菜，就走进山内围了，咱还是停下来吧，里头有狼呢，怕人的很。哎，往年这个时节，山上遍地都是嫩芽菜，根本没人吃，现在想找都找不到，都是干旱害的。今年一场雨水都没下过。这样吧，我带着福宝和燕子去左边找，你去右边，找到了就挖，找不到就直接回家，别来寻我们，咱们窝在一处就是浪费功夫。吱，听说前面有个暗泉，我要去那喝水，以后再也不用去小溪边跟其他动物抢了。暗泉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地下水吗？阿奶、娘亲，我们走这里吧。行，那就走这。福宝运气好，指不定那里就有一大片嫩芽菜呢。娘，这里是内围，真的要进去吗？福宝，你说咱们进去吗？去。他没有听到任何猛兽的声音，几乎都是植物在说话，且刚刚说要去喝水的小动物已经不见了。听叫声，估计是鼠类，所以应该没有危险，还不如搏一搏。若真的到了攸关性命的时候，我就把阿奶和娘亲带进空间，到时候谎称我之前落水时遇到神仙了，神仙看我可爱，送给我这个戒子空间，应该会信的吧？行，我们进去吧，不走太深，就在林子外层转转。三人走进密林，不到半刻钟，江福宝又听到了刚刚那个小动物的声音。娘亲，你看，好多野菜。哎呦，这是黄花蒿啊！切成碎，跟粗面搓揉在一起，放点猪油贴成饼子，香的不行。
可惜长得少，很难遇到。没想到这里有那么多，快，院子啊，赶紧来摘菜。只见他两眼放光，蹲在地上，酷酷一顿薅。婆媳俩手速极快，见他们专注，江福宝一个人慢慢悠悠地逛荡起来。我的爪子疼死了！听声音，似乎鸟的爪子受伤了，估计是大鸟。捡回去，不管是烤还是炖汤，味道都不会差，得赶紧叫阿奶过来。阿奶，我听到那里有动静，好像是鸟，我们去看看有没有鸟蛋吧。鸟儿呀，燕子，你在这里摘菜，我跟福宝过去看看。穿过草丛，两人看到树下竟然有只野山鸡。福宝啊，你站在这里别动，阿奶去抓野山鸡。阿奶好棒，捉到野山鸡喽！我要喝鸡汤，吃鸡肉。行，既然福宝想吃，那这野鸡咱就不卖，给福宝吃。听到孙女要喝鸡汤，他一秒都不带犹豫的，立马答应了。娘，你们总算回来了，挖到野菜没？挖到了，你呢？没有，毛都没见到一根，全是杂草。哎，今天靠福宝带我们走，看抓到了什么？娘耶，我滴个亲娘哟，你哪弄来的野山鸡啊？福宝听到有鸟叫声，喊我过去，刚走到那，就瞧见这只瘸腿野山鸡，都没费啥功夫就捉到了。不光这呢，你看背篓里装着啥？这是黄花蒿。娘，你们在哪找着的？我咋找不到呢？这玩意糊成饼子，可好吃了。别光看着了，你拿去洗洗，剁碎用粗面摊成饼子。咱家福宝长这么大，还没吃过黄花蒿饼呢。这玩意难寻，也就之前雨水多的时候才有。对了，福宝想喝鸡汤，老大家的把这只野山鸡拿去杀了，记得血单独放一碗，明天拿来炒着吃，把毛留下，晒干后我给福宝做个毽子碗。野山鸡的毛漂亮，做出来肯定好看。张金兰说完，一屁股坐在了凳子上，忙活一上午，她累得腰酸背痛。阿奶，我给你捶背。江福宝心思细腻，一下就注意到阿奶身体不适了。哎呦，奶的乖孙孙，咋这么讨人喜欢呢？他觉得孙女简直像观音座下的童女，投到他家来报恩吧。娘，煮啥呢？咋这么香？大伯买肉了。你饿傻了？你大伯他们晚上才回来呢。瞧瞧，鸡汤，这可是靠福宝捡到的野山鸡，没有它咱也喝不到。还有黄花蒿饼，你小时候吃过一次，还记得不？中午你小子要享口福了。菜烧好后，江家人围着圆桌坐下，给每人碗中都发了一块饼子，配上一碗鸡汤，香的鼻子都要掉了。行了，开始吃吧，锅里还有一小半，留着晚上给大和他们吃。张金兰发话，众人开动。堂屋里难得没人说话，吃饭声、喝汤声、吧唧声混在了一起，所有人都在专心享用美食。乖孙孙，鸡肉好吃吗？好吃，阿奶，鸡汤好好喝哦，肉也好吃，我天天都想吃。哪能天天吃呢？野山鸡可不好抓，没事，猪肉更好吃。等大伯他们晚上回来，咱们就能吃到了。阿奶做的咸菜炒肉片简直是一绝。众人因这个野山鸡，每个人脸上都露出了心满意足的表情。很快，太阳落山了，江大河带着弟弟儿子们赶了回来。由于江家村没有村民养牛，所以村中无牛车可坐，想去镇上只能走着去。要是到远些的地方，还得走到镇上再租牛车，麻烦得很。哟，还他爹，这是咋了？回来的路上捡着银子了？瞧瞧，嘴巴都要笑歪了。差不多吧。啥？真捡着银子了？多少？在哪捡的？你还真信啊？你说说，你这脑子咋长的？我真怕咱两个儿子都随了你，到时候蠢的媳妇都娶不着，那就全完了。江二勇虽然嘴上说媳妇有点蠢，不过还是很疼爱自己媳妇的。福宝捡的鸽子蛋价格卖的有些高，这鸽子蛋值钱的很，比隔壁春霞婶说的价还高，总共8颗，卖了足足400文。啥玩意？400文？娘，你听到没？400文啊！那么点大的鸟蛋竟然一颗卖到50文，鸡蛋才2文一颗啊！这些地主富户的脑子是不是坏了？还是银子多的没处使，花400文买8个鸟蛋？这要是我儿子，我把他屁股都打开花。有钱也不是这么造的啊！娘，关我啥事？打我干啥？你这孩子，娘是假设，你咋那么蠢呢？肯定随你爹了。大和，你二弟的话当真？二弟说的是真的，8颗鸽子蛋卖了400文。听说这是野鸽子蛋，少见，而且大补，不少富户人家都爱吃。我价格还没报，就被一位管事包圆了。对了，娘，肉价也涨了。
40文一斤，我买了1斤回来，还剩360文，加上我们搬粮袋的30文，一共390文，眼里数数。作为老大，钱次次由他管着。江大河将钱袋子从腰间解下，递给亲娘。娘就不数了，你办事向来牢靠，去屋里歇着吧。娘去炒菜。爹爹，让我看看背篓吧。宠娃狂魔江四银立马把背篓放下。江福宝掀开盖着肉的绿叶子，看了一眼爹爹，挡住背篓。摸肉的同时，他趁机将空间的肉与背篓里的肉调换了。哟，这肉咋这么重呢？肯定不止1斤，这都快2斤了，咋还水涝涝的？你们拿水洗了？准备拿肉去炒菜的张金兰察觉到重量不对，她一个活了快半辈子的人，徒手就能感知重量，且次次都准。没呀，我们闲的没事干，拿水洗它干啥？我来瞧瞧。你掂掂重量，看看是不是2斤？老娘还能骗你不成？大河啊，你是不是买错了？这肉不止1斤呢。没有啊，肉我接到手里时就是1斤，不可能变重。阿奶，我饿了。哎呦，天色都暗下来了，我去做饭，肉变重就变重了，指不定是卖肉的拿错了，那也是他吃亏，咱家占了便宜，花了1斤的钱买了快2斤，这些肥肉我一会切下来熬成猪油，猪油渣子也是一道菜，再炒个咸菜肉片。对了，厨房灶上还煨了野山鸡汤，中午我们已经喝过了，剩下的鸡汤都是你们5个的，不过那个鸡腿得留给福宝。听到孙女喊饿，张金兰没再多想，反正肉多了自家又不吃亏，今天真是幸运，又是捉到野山鸡，又是占便宜的，好像自从孙女落水醒来后，江家就事事顺得很。张金兰的嘴巴咧得越来越弯。福宝祝家人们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的一年有钱有势有前程。喜欢福宝可以点点关注哟。傍晚，江家人都没有出去遛弯，江守家看着阳光明媚的天，重重吐了口气，充满了忧愁。看来今年又种不了水稻了，继续种糙米吧。这玩意耐旱，只盼着秋收时赋税不高，这样余下的粮食咱们卖上一些，给童金娶个媳妇，剩下的掺着野菜也够吃到明年了。哎，这世道啊，苦的全是我们这些靠天吃饭的。若是家中有存银，我定要送几个小子去镇上读书，哪怕考个童生回来也行啊。听说镇上启蒙班的夫子多为童生呢，月前足足半2多银子，还包吃住，总比我们这些吃了上顿没下顿的庄户人家来的强。江福宝听到阿奶他们的话，默默地点了点头。能有这种思想的女子可不多见，在这个多为文盲的时代，农户们觉得田地才是根本，哪会想着掏那么多钱送孙辈去读书啊？娘，何止是夫子啊！若是考上秀才，不但能见官不贵，还能免除家中2人以内的徭役，每年赋税时更能免去10亩田地的税收啊！名次再靠前些，官府还给发银子和粮食哩。经常在镇上干散工又爱听闲话的江二也来了兴趣，他把无意间听到的八卦说给江家人听。你说啥？免税收，还能免徭役，足10亩地，咱家一共才6亩地，这多出来的4亩地，岂不是能让别人挂在咱家？咱再收些银钱，跟那镇上的铺子收租似的，每年躺着都有钱赚。乖乖哩，读书好处这么大呢。说得轻巧，真有那么好考？怎么这么多年，咱连山镇10个村子也没听说谁家出个秀才来？也就12年前，你张家村族长的大儿子在2巡时考出个童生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孙子都多了仨，还是个老童生，屡屡不中啊！银子都花了多少？这不歇了心思安分过日子了。江守家反倒清醒得很，先不说学堂的束修有多贵，单买本书就得半2银子起步，还有笔墨纸砚呢，哪个不花钱？农家难出读书郎，这句话为何流传100年，都是有道理的。行了行了，早点歇息吧，想东想西，都不如想想明天怎么多赚些铜板回来。回到房间的江福宝想起，他发现一个卡漏洞的方法。如果我每日把蛋拿出空间积攒起来，这样空间的自动补货每天都能刷新1轮了。到时候再一起将蛋拿到家人面前，岂不是能卖很多钱？总比每天放到空间里浪费来的强吧。说干就干，福宝拿来盆，直接把空间的30颗鸡蛋放了进去，刚好装满1盆。做完这一切，他回到床上，钻进了被窝。不到1分钟，福宝就睡着了。村子的夜晚很是宁静。哟，
咱福宝今天这么勤快呢，起这么早，来，快过来洗漱。大伯娘，爹爹和大伯他们已经去镇上了吗？是啊，天没亮就走了，去镇上要1个半时辰呢，不敢走迟，不然到镇上天都亮了，到时候人家招工就招满了，只能走早些。来，大伯娘给你洗脸。这块麻布是江家所有女子共用的，男人一条，女人一条，擦在脸上不像现代的毛巾，粗糙的很。我那么嫩的脸蛋，每次洗完脸我都觉得脸不嫩了。今天不下地，我给后院地里浇水。爷爷，我去浇就好，就那点地方，4桶就浇好了。您老休息休息吧。江守家才45岁，在现代也就算个中年人，可在古代他已经到了颐养天年的岁数。毕竟这里的人均寿命才不到50。听到孙子关心他，江守家心里暖洋洋的。行，那你去浇吧，记得别浇多，嫩芽才刚发出来，一下子浇太多容易死苗。哎，孙儿知晓了。老头子，你就在院子里看家吧，我带着儿媳们上山摘野菜去了。福宝，快过来，咱们走吧，早点去也能早点回来。嫂子上山挖野菜呢，咋又把福宝带着？这孩子那么喜欢往山上跑啊！福宝啊，是不是想学你阿奶如何挖野菜啊？好快些长大，帮你阿奶干活。马春霞挺喜欢江福宝的，长得可爱，性格又乖巧，白白胖胖，一点都不像农户人家的孩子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哪个富户人家的小姐偷跑出来了呢。是啊，霞奶奶，我想帮阿奶干活。霞奶奶早上好呀。真乖啊，福宝也早上好。可惜霞奶奶身上没带好吃的，等过2日，霞奶奶把家中攒的鸡蛋卖了，买点肉回来，福宝端着碗过来吃，到时候霞奶奶给你加1块大的。多谢霞奶奶，我家里也有肉吃，霞奶奶自己吃就好，多吃点，肉多珍贵呀。我要是真端着碗去他家上门讨食，估计再也不会给我好脸色看了。也是，福宝是小仙女儿下凡捡到的鸽子蛋，卖了那么多铜板，肯定买肉回来吃了。嫂子啊，我真羡慕你，我家孙女要是能有你家福宝一半的运气，我祖坟都能冒青烟。行了，我不跟着你了，我带我孙女去别处找野菜，回头聊。行。张金兰微微一笑，两人对视了一眼，各自心里都跟明镜似的。娘，这是内围，你们不会真的进去了吧？黄花蒿可是好东西，要是长在外围，你以为我们能吃到？赶紧进去吧，那边安全的很，没事。天老爷，这么一大片呢，最少能吃10天，真是块风水宝地啊！不错不错，咱福宝运气真好，随便一指就寻到这么个好地方。周边植物偶尔冒出2句话来，江福宝没听到任何声音，他有些无聊。有了上次抓野山鸡的经历，阿奶时不时的就四处看上一眼，搞得他只能原地发呆。阿奶，我想去那里玩。行，别跑远。江福宝松了口气，他朝着上次捉野山鸡的方向走去，直到回头看不到家里人的身影，他才停下脚步，找到一处松软的草地，把空间的鸡蛋放了进去。鸡蛋放进去了，准备叫阿奶过来捡啦。